Hello， 我又嚟啦。今日画嘅呢个系一个绿色嘅小丑妆。呢个小丑妆同传统嘅小丑妆好唔一样，因为我保留咗一啲传统嘅元素，然之后再加上啲自己中意嘅新嘢入去。首先万年不变嘅粉底同埋定妆，之后画咗一个从左眼到右眼一条嘅眼影，之后修容同埋整理一下眉毛。今次决定用绿色的胭脂和绿色的唇膏，开始画小丑面部上面的细节。眼睛下面是倒三角，眼睛上面是正三角的造型，从嘴角连两条线出去，显到好像个嘴裂开咁笑。差点唔记得画鼻头。眼妆部分我先用黑色的眼线来画一些线条，然后再用白色的来填补中间的空隙，这样有视觉上拉长了眼头和眼尾的效果，顺便在鼻头加点高光。我选回绿色在颈上画个装饰品，有点像颈圈的一个东西，再加条白色的 lace 边上去，这样我觉得漂亮一点。上面都用白色来包下条边，最后黐埋我嘅假眼睫毛，咁就完成啦。希望大家中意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